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志工早会》，我是赖瑞玲。今天台湾的天气一样是非常的寒冷，请大家出门一定要注意做好保暖的工作。看到了北半球正进入冬天，但是在南半球夏季的状况却是非常的严峻。首先，我们就聚焦在澳洲。提到了澳洲，大家的印象呢，应该是一个人间天堂。不过，从今年的11月8号开始，澳洲的南威尔斯跟昆士兰这两个省就传出了森林大火。从大火一开始，最大的火灾的林场面积已经超过了1000公里之大之广。而随着11月8号到现在整整一个月以来，其实大火还没有办法完全扑灭。您现在看到画面上啊，就是当地的救灾人员真的是日以继夜不断的努力啊，希望能够控制火势的蔓延。不过，由于现在澳洲呢正值高温的时候，而且长期的干旱，再加上风力的助长，因此让这火势难以控制。目前呢，已经传出至少有150多栋的房子被烧毁，更不用提到的就是当地这些农民们或者是畜牧业的影响了。我们来盘点一下目前所造成的各种灾情，除了森林上的损失之外，在住家的部分造成影响，而且已经呢有一些农民因为经济负担，还有再加上这次的长期干旱，甚至于有人传出了轻生的状况。当然，这时候宗教的慰藉，还有政府的关怀，NPO、NGO 一起投入，就显得格外重要。而另外一方面呢，则是遥远的人虽然好像没有直接受到火场的影响，但是却有了呼吸道的这些感染不舒服的状况，甚至于有停班停课的情形。提到了澳洲的森林大火啊，在过往大家都认为这是每年必会有的现象，但是在今年随着气候变迁，长期的干旱造成的影响是更加加剧了。再告诉您另外一个统计，到目前为止，整个干旱的情形恐怕还会再持续，所以真的很需要大家的一起戒慎虔诚，给予他们最多的祝福。而我们澳洲的慈济人也已经展开了看灾关怀，希望能够及时的附上这份温暖。接下来我们就透过以下这则报道，一起来澳洲看一看。橘红色雾霾笼罩雪梨天空。澳洲西南威尔斯省近百场大火持续延烧，八号火势稍微减弱，但还有6处火场被列为第二严重的警戒状态。You know, more than a million hectares burning across New South Wales at the moment, and we've got just under 2,000 firefighters and personnel working on these fire grounds, and we've got communities up and down the coast that are all being impacted by these fires. 不止西南威尔斯省，昆士兰省过去几天热浪侵袭，部分地区到达摄氏41度高温。布里斯本郊区大火一度传出最严重的紧急警报状态。气象单位预估，接下来几天热浪范围变广，强度更高，火势恐怕加剧，空气品质也会恶化。The temperatures are going to go up as that front approaches. Temperatures climb all the way up to 32, and as the front approaches as well, we're going to have some very gusty winds. Good thing is, behind it, look what happens. Not only do we have the frontal boundary moving through with less wind behind it, but then we'll have cooler temperatures. 大火难灭，国际间伸手援助。除了英国、纽西兰与加拿大，美国也派出20名专家组成的小队，以专业知识鼎力相助。It's unfortunate that the country's in the situation they're in, and we're here to do whatever we need, whatever we can do to help whatever the firefighters of Australia need us to do. 澳洲通常10月才会进入林火季节，今年1月干旱提早在9月报到，如今大火已经烧毁上千栋房屋，也造成不少人员伤亡。大家群策群力，希望我们能够一起为澳洲来给予祝福。接着我们来看到另外一块大地，是在非洲。提到了非洲，您可能过往的印象就是大自然啦，或者是野生动物啦，这些美景。但是现在这些美景也面临气候变迁的极大威胁。首先提到的就是全球最大的维多利亚瀑布。维多利亚瀑布呢，和我们熟悉的尼加拉瀑布等等，他们共同列名为世界最重要的几个瀑布。而这个维多利亚瀑布呢，它的整个
长与宽与高，其实远比我们所认识的尼加拉瀑布还要来得宽广。它的宽度可以达到1708公尺，但是您现在在画面上所看到的，怎么跟1008这个公尺不大一样呢？因为面临了严重的干旱了。这严重的干旱问题呢，可以说是这20年来最最最最大的影响。由于呢，上部的河川，也就是上比西河的水位，已经降到了20年来的最低，让这些原本应该要很巨观的大瀑布，现在变成了涓涓细流。连带的影响，那就是许多的观光客当然就不会来了。原本呢，依赖观光来做收入，这些小店家马上受到了影响。如果我们再把它往上游看去，其实这个干旱早从去年的10月就开始了。这个瀑布呢，是在两个国家的交界点，也就是新巴威跟上比亚。而新巴威呢，长期的干旱，当地政府统计已经超过至少有350万人正面临粮食不足的问题，更不用提他们所养的牲畜也都没有办法熬过干旱的季节。而在相邻的国家，也是我们熟悉的莫桑比克，莫桑比克呢，在今年的3月面临了一带气旋，虽然是水灾，但是水不能用，而紧接下来面临了种种的考验，像是干旱啦等等，其实挑战还是非常巨大。不过好在当地也有慈济人的援助，还有我们当地志工那份勇于挑起、这份承担、付出关怀的力量，也让我们见证到有爱的地方终于可以让干涸的大地多一份温暖。上人在今天的志工早会也非常关心非洲的情形以及整个环境，特别是四大不调，期待人人要戒慎虔诚。我们来聆听这段上人的开示。现在四大的不调啦，火大不调，天天啊都在关心着，关心着到底这么长的从亚马逊开始的火点一次一次在燃烧着，到底有没有停止啦？啊，还没有办法消灭掉了这一场的火灾，有多长了啦？从上一次我要出门都已经看到了火烧森林，美国一次看了，看到从马来西亚又看了，澳洲也又起火了，一场场的火灾，不同国家地点总是呢，火一烧要熄灭它呢好困难哦。到底地球有多大，森林有多大，那经得起呀、啊、这样的一直在烧了无法熄灭，是很担心啊。这一烧总是呢跟气候变迁又是很大的关系，空污啦，而且呢的水干旱的地方也很干了啦，有看到啦，整年都是呢瀑布很漂亮的个国家，平常都很吸引人去观光，现在呢已经都干了啦，这都是呢可以看到的，在这样新巴威那样的干啊，干的呢人
人呐、啊，都是渴。这样的风景区的水就已经干，何况呢？大片土地啊，穷困人家那一大片的土地，真正的连饮水都困难，何况是粮食呢？的确，我们假如多用一点心，宏观天下看看整片的地球，到底生态又是怎么样啊？不只是植物呢，苦了，动物呢，也都渴死了啦。人如何为生呢？这看着都很令人担心，也期待在我们在生活中，人人呐、啊、要挑起来一份责任，少浪费一点资源。平安就是福，我们期待人人能够知福，再能够造福。提到了有福，其实在台湾的孩子真的是很有福，特别是在慈济的教育置业体了。因为慈济的教育置业体希望培养出的孩子，不仅是要教之以德，育之以礼，能够让他们有礼节品格之外，专业的学术养成也非常的重要。就像是我们的慈济科技大学，慈科大呢在上周六欢度了30周年庆，三十而立，许多优秀的护理的校友都回到了母校，一起来为母校庆生。当然庆生呢是抱持一份感恩心，也要见证学校的改变跟成长。像是在周六的时候也同时为新的护理大楼来做启用。这护理大楼啊的坪数跟面积非常的广，多达1300多坪。除了有基础的护理教室，还有学习的实验室之外，更透过临床的情境技能，来让学生们在学校的教育过程中，就能够更了解在护理临床可能会遇到的种种突发状况，能够学习到应变的能力。当然，现在的护理人才是台湾非常重要的人才资源，相较于30年前，上人为了能够解决花东少女就业以及求学的问题，来成立了慈济护专。而随着台湾的快速发展，医院越来越多，护理人才的专业以及爱心的养成也就格外重要了。在昨天的这整个活动的，在前天的活动典礼里面，可以感受到各界对于慈济培育出来的学生的这份支持跟肯定。当然，支持跟肯定除了是有好的老师以及硬体环境之外，更重要的就是人文教育。我们有慈诚义德的爸爸妈妈来做孩子平常的陪伴跟关怀，让他们能在养成专业者之余，也对于自己的人生更能够掌握方向。在昨天的整个活动，前天的整个活动现场里面，还可以看到的就是代代传承了，从第一代，也是我们的第一任的创校校长杨思彪校长，一直到现在的罗校长，可以感受到这份师者情怀。接下来我们就透过这则报道来回到在上周六的时候，这温馨的画面。用我们的热情与歌声，祝贺我们的30周年校庆。祝你生日快乐！从创校以来至今的四位校长以及静思精舍常驻师父，在众人的簇拥下，一同见证慈济科技大学历史时刻。慈济教育三十而立，成就慧命，孕育希望。我们执行的任务呢，就是把学校办好，把教育办对。我们当初在设立学校的时候，主要就是要解决东部一些少年少女的一些就学就业的问题，要翻转他们人生。那现在我们把这个目标再扩大，我们希望说我们要翻转全世界这些弱势学生。医疗的、
第三年，我们的副专启用了。1989年9月，慈济教育置业第一所学校慈济护专开学。从那一天起，东部原住民学子有了翻转人生的希望。创校至今，善的种子已经撒向全台湾、全世界。对于病人的关心、关怀，这些就是当初在护专的时候被孕育出来的，所以我很感谢慈济对我的栽培。庆祝大会上，更特别感恩慈诚义德爸妈，因为他们的陪伴与身教，激发学生更好的品德与良能。我们要跟学校呢一起做相辅相成，让学校更茁壮，让孩子们出了社会可以做一个优秀而让人人喜爱的人才。有了30公分的长发，不染不烫。身教的影响在孩子们的身上充分体现。六月学生约好一起捐发，欢喜祝福，把爱传出去。今天是我们慈济科技大学30周年校庆，然后所以想借这个机会把头发捐给癌症病患，然后帮助癌症病患的就是病人可以找回他们的自信。校庆这一天，慈科大的校园里洋溢着青春欢乐的气氛。美丽的校园是教育的良田，每一个孩子都是未来的希望。真的是充满了热情啊，活力，看到了年轻的学子对于这些癌症的患友也好，或是对于未来自己的工作的承担，都抱了很强的使命感。因为在台湾呢，曾经有一个很热门的名词叫做血汗工作，而很不好意思的就是其实护理也曾经被列为是这血汗工作之一。但是呢，也必须要进一步的去探讨的是，既然它叫血汗工作，为什么这一群未来的护士们还愿意承担呢？那就是因为那份使命感了。如何在未来面对职场的考验也好，身体跟心理的压力也好，都能够承担起这份当初最早先的使命，那就是要由教育来扎根。为了能够培育呢孩子有更强而有力的这些使命的基础，其实慈济在教育的过程当中也是不遗余力。像您刚才在画面上所看到的，他们正要进行的是考试哦，而这考试呢是完全采用国家级的标准。而进入了我们这新建的护理大楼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有标准病人的一种示范检测，能够让这些我们即将要经历到护理专业的学生们看到了一个状况，如何来跟病人互动，甚至于关心关怀，这是能够提升我们在临床技能上一个很重要的工作，也是加强大家的这些心理素质了。而除了在专业上的加强之外，心理上的加强，也就是我们慈诚义德爸爸妈妈，也就是格外的重要。曾经有一个学姐分享啊，她让她最难忘就是她在五专的时候有一个科目啊，已经眼看着就要被当掉了，不知道该如何是好。那个时候她让自己缓下来，好好的思考自己的学习历程，再加上慈诚义德爸爸妈妈的关心，让她更笃定的要如何度过这个科目的难关。其实关关难过关关过，需要的就是这份毅力跟勇气了。学校是容许我们学习、跌倒再成长的地方，也期待把最好的这些护理技能带到社会上。上人在今天的志工早会上就非常感恩历届的这些师长们还有孩子们的用心，而另外一方面呢，也从美国30年这里开始看到富裕的国家也在植福造福。我们就一起来聆听这段上人的开示。美国30周年庆啊，昨天呐、也视讯回来，哇，看他们的在欢喜呢，庆祝30年，回顾30年呐。好，我一幕一幕呢历历在脑海中，看到了富有国家他们呢也是需要有，却看到暗角的苦难也去付出，跟其他宗教汇合在一起，
这都是一天同时可以看到最苦难的国度里，他们受苦难，看到了天下现在的大自然的灾情一一在发生，又看到了，看到富有国家在庆祝30年，又看到了台湾也在庆祝了我们的慈科大30周年啊，要回忆的是很多一个个历史人物啦，慈济的历史一个个的浮现上来，看到了杨时标校长那一年他是这样，现在呢33年过去了，现在不一样，这是过程，人生的生命就是这样，有幼年的时，有少年的时，有中年的时，有老年的时啦，都是在分秒过程，分秒过程的生命是多么重要啊！不管怎么样，我现在更珍惜我的生命。话说不出，我要练；步踏不出，我也要练。让步伐还是呢，一步接一步。总是呢，人生啊，要精进，还是呢，多利用。用到真的是不能用，这就是人生生命的价值。把握生命的价值，更要能够善用分秒的力量。其实每一个念头消逝就不会再出现了，因此我们更要能够让恒持刹那，每一个善的念头能够持续的延续下来。就像是我们在美国的慈济置业，美国的慈济置业呢，在1985年的时候就获得加州政府的同意，而让我们在当地开始来推动慈济的慈善。而在1989年，也就是30年前的这个时候，我们搬入了慈济的家，而且开始扩大在社区的各项服务，紧接着义诊、教育以及人文的开展，四大置业也能够遍布在全美的每个地方。现在呢，整个美国总共有8个分会、57个据点。而在慈济30年之际呢，大家也提出了我们要年轻化、普遍化，希望让爱可以持续扎根。爱的扎根需要你我一起，不论你在哪个地方。感谢你今日收看，也祝福你有美好的一天。再会。让爱扯出去，那前方漫